我保证你吃过了之后你还会再来回购的蔓越莓酸奶饼，它里面是添加了全麦粉的零蔗糖，没有给咱们添加白砂糖，用海藻糖给咱们做的代糖。之前一箱是不是卖到9.9元20枚，但是咱家今天这个链接啊已经是活动价了，7.9元20枚给咱们包邮到家。今天你在雪着下单啊，雪直接给你做一个1元的优惠券，之前厂家控价它是不让做券的，今天我试了一下它可以做了啊，为咱们做了一个1元的优惠券，领券下单立卷一元6.9元，到时候给咱们发一箱，这样整整20枚。之后如果商家控价了咱就捡不了了，就是恢复原价的话7.9元20枚也是很合适的。这个真的很好吃啊，我们家已经吃没了3箱了，它吃起来就像那种司康，又像那种软桃酥软曲奇的那种口感。里边全部满满的都是这种蔓越莓的小果干。之前它卖9.9元的时候咱也没觉得它贵啊，但是现在都已经做到7.9元了，但是性价比是真的很高啊。它里面没有添加一滴水，都是用全蛋液和的面，你看它表面上面刷的满满的蛋液，烤的是那种有点焦香的那种感觉，每一个料都特别的足。里边蔓越莓果干的添加量真的好多好多呀，吃起来是那种酸酸甜甜的味道，是那种酸奶的酸甜味儿，它不会很甜，两三分的甜度哦，吃起来刚刚好。这个软软的口感啊，家里边的老人小孩啊，都可以放心无压力的吃。这个咱们完全可以备在家里啊，你小馋小饿的时候你就来这么2块。商家现在就是做活动啊，7.9元给咱们发这样一箱啊，小雪这里再给咱们做一个1元的优惠券，零券下单6.9元，到手这样20枚啊。之后商家如果控价恢复价格的话，7.9元这样20枚也合适啊，主要它是全麦粉零蔗糖的，吃起来也真的没什么负担。